断网一周，来看看你又落下哪些新梗和热文。一、大风后续。首先回收下上周的大风事件。北京最大风速出现在门头沟高山玫瑰园14级，天津一般在5到6级，阵风10级左右。我们这儿感受不是很强烈，持续了2-3天的大风天气后，就天气晴朗了。大风天沙尘比较多，但是不影响外出工作，没有事先预料的突破历史记录那么危险。部分人会把电动车放倒，防止被大风吹倒损坏。有一些好心人则会默默的在大风中扶起被吹倒的电动车。今年春天羽绒服在衣柜里杀个7进7出，真的是很贴切的比喻。那春天这段时间，一会儿短袖一会儿外套的，确实很折磨人。还有就是天津之眼没有被吹歪。2、香奈儿在天津只能摆摊儿，这个梗在评论区也是老生常谈了。因为天津这个地界比较复杂，因此经常会有网友拿天津开玩笑，从全世界各地找到各种图片，配文说这是天津哪哪哪，让人看了直蒙圈。比如这个作者说天津的电梯可以拐弯，香奈儿和奥迪只能摆摊儿。下面评论：有幸下潜过动力湖，刚装修好的劝业场、滨海新区、金三角、小白楼、丁字沽夜市、蓟县盘山、塘沽的海越来越干净了。第一次刷到的我也被忽悠了，这个梗感觉有地域限制，貌似不同 IP 的网友刷到的都是自己家乡的，学会的快去骗骗老乡。3、四川芬达道歉。在本周，四川芬达通过视频向公众和杨坤公开道歉，表示过去的模仿冒犯了杨坤，从小就听坤哥长大，有深深的敬意，并承诺停止模仿杨坤，改名为阿芬和阿达，以避免争议。他们自道歉以来并没有再更新过视频，因为没做。4、大明油条是一个卖油条的摊贩，近期通过抽象吹嘘自己的油条是艺术品的视频爆火，认为自己的油条应该摆在家里观赏，自己咬2口都舍不得抹眼泪。由于语言风格幽默自然，深得部分网友喜欢。咱炸的大果子，我说它是艺术的代表，有没有争议？就咱炸的大果子6.1元，微信低调点啊！就是咱家的大果子，你无论是成色还是品相，就是你谁能说是拿家去直接就给它嚼了？你不都得是回家观赏两天吗？对不对？就是有时候就我想吃我这个大果子哈，我都莫名的就掉2个眼泪。5、彪马野狼。在4月14日，《啾啾的奇妙冒险》官方宣布第7部《彪马野狼》将迎来动画化。部分网友认为大卫社的官宣动画图和漫画风格相差太大，难以吐槽。另一部分人认为有的看就行。6、邓丽君新歌。在2025年6月25日，邓丽君未发布的遗作《情歌最爱业务时》将会正式发布。这首歌录制于20世纪80年代中期，和著名作词家荒木丰久、作曲家三木共同完成。歌曲的母带被意外地发现于东京的一个仓库中，工作人员整理资料时，这盘磁带才被重新发现。7、山东体考。最近一周也是山东体考的一周，全省共有2.3万人报考体育专业测试，比去年减少了约2000人。因为网友们经常玩梗说山东人自古就对考试考公执着，因此这次体考也是颇受关注。那这次有一个非常敏感的假表事件，有网友反映每年体考都有很多类似的奇葩视频。目前当事人已经道歉了，不过道歉的视频非常奇怪，大家可以自搜770U，建议多听听官方消息，我这里只做总结和提醒。还有准时保的梗也是常年用来嘲讽体育生的最终归宿，就是给他们跑腿送外卖，涉及人身攻击的了解一下即可慎用。8、悬赏超过路飞。这类梗和评论一般出现在替男性说话和男女互换的段子中，网友就会说你的悬赏金额在小红薯已经超过了路飞，本质是一句玩笑话，用来讽刺部分群体的唯利主义和极端双标。作为一个高度刷短视频的作者，我说句良心话，最近对着镜头乱逼逼的人越来越多了，大家随便从哪找个文案都能用 DeepSeek 改的倍儿吸引人。你是男的，那就让你焦虑女的；你是女的，那就让你焦虑男的；你有老婆，那就告诉你男人中年丢了工作100%女人都可以离婚；你有老公，那就告诉你你怀孕带孩子时你老公100%会出轨。其实金钱大多会流向注意力多的地方，所以现在的自媒体才会拼了老命设计所谓的钩子开头，筛选用户精准吸引你留下。哪怕我刷短视频是为了工作，我都觉得我脑子变傻了，必须时刻警戒才能发现当前视频有问题，赶紧屏蔽去找素材。对于不懂内容运营的普通人而言，只要打开手机的一瞬间，注意力就注定开始被收割了，所以不如每周看一下虾米虾才知道个大概得了。除此之外，还有山西大同订婚强奸案和理想泼水节事件，感兴趣的自搜下。最近你可能经常在评论区刷到这种半拉眼睛的评论，各个点赞高的离谱。这其实是发生在4月9日晚的一场行为模仿，源头是这个叫做十字灰烬的网友发的一条图文动态。第一个图是各方对美加征关税，第二个图是自己睁眼的片段，第三个图还带上了小米15 Ultra 的水印。哎呀，这下给网友整糊涂了，他到底想表达什么呢？好难猜啊！有人说是秀小米手机的，有人说是参考了《银翼杀手2049》睁眼的片段。那眼睛和关税有什么关系呢？语文老师来了也分析不出个承上启下，还好找到了作者自己的评论，那就是没有任何意义，发着玩的。
不过现在哪都是阿玛特拉斯了，这也是别的 UP 给我分享的梗，趁早咱们弄明白了，不然大家又要迷惑很久。听劝是什么梗？起因是有些创作者发现网友们特别爱提意见，这些意见有的中肯，有的离谱，于是就诞生了一个想法：如果把所有评论区的意见整合起来，到底会产生什么样的奇妙反应？比如老范经常分享打拳的视频，网友一要求他边打边防守，网友二要求他两腿并拢，防止被踢要害。网友三要求他左手打右勾拳，右手打左勾拳。网友四要求他放松。网友五要求他换个 BGM。都在用力的活着。当然，如果你爱好养生，听劝后也可以是这样的：是肺，要我强壮的方法是哈哈大笑。我是胃，要我强壮的方法是揉腹。我是大脑，要我强壮的方法是冥想。我是眼睛，要我强壮的方法是极目远眺。总之，听劝副本已经全面开启，评论区留下你的意见，你的想法都将会实现。你最近有刷到过这种阴间视频吗？一个木头人拿着棒子要和一个穿着耐克的鲨鱼 PK， 在外网你要搜索通撒呼兰才可以。是2025年斋月期间在印尼 TikTok 上爆红的 AI 生成魔性梗，该梗最早由 TikTok 用户 Nox 在2025年2月28日发布。视频中 AI 生成的木头人站在车站旁边，用印尼语警告：传说如果有人被叫3次吃风斋饭却不起床，这个怪物就会来你家。咚咚咚是印尼传统鼓的拟声词，在5年前大家都听过。菲律宾没有雪，马尼拉也没有爱。你别给胡盖的。撒呼兰是指风斋饭，所以该梗的核心是用魔性的方式提醒人们起床吃撒呼兰。后来外国网友就展开脑洞，生成了各种 AI 生物，展开战力对比，形成了一套无厘头的世界观。例如鳄鱼轰炸机、穿耐克鞋的鲨鱼、长满青苔的猴子。在国内当然也有不少本土化英雄，例如黑巴基、代派牛，当然已有的赛博生物月斑猫等也都轮流出战了。所以你心中最强的生物是哪位？现在又整出个火影山海经。还有这个到底该怎么读？你们来。